健康好生活是观众朋友健康生活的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家的健康好朋友林官。讲到健康哦，这个俗话常常说“医生惊地少，中破塞惊家道”。那为什么医生会惊地少？因为这个慢性咳嗽有些时候真的很烦，你真的抓不到病因，然后咳起来有的时候又这一个完全止不住，然后甚至有些人这个晚上睡觉的时候咳起来也干扰影响到睡眠，然后各式各样的咳嗽，事实上是身体在做某种程度的反应。那你会发现这里头呢影响到这个肺部跟咳嗽的除了耳鼻喉科之外，其实如果你心肺功能有状况，也可能容易咳。然后呢，就连胃食道逆流的人都可能容易咳嗽。那到底长期的慢性咳嗽怎么样来控管呢？待会这一集的健康好生活就要跟观众朋友们一起来分享。好，今天朋友们一起分享的有6个好朋友。第一个好朋友是医生好朋友江守山医生，大家好。再来是风湿免疫的专科医生好朋友蔡万豪医生，主持人好，大家好。再来是中医师的医生好朋友邱玉婷医生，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再来是耳鼻喉科的医生好朋友张志明医生，林官好，大家好。再来是料理好朋友蒋伟文，嗨，大家好。再来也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柯俊年师傅，大家好。好，问一下江医师这个很多人有慢性咳嗽的困扰，包含本人我你刚刚跟我录影录到后头我就咳起来了，然后我有的时候讲话讲着如果突然咳起来，确实会稍微这个干咳，然后影响我那个时候的工作状态。但是呢，这种干咳有的时候它真的咻稍微咳一下又结束了，就是我本人目前为止没有任何风寒感冒啊林林总总的症状。那你就会发现咳嗽是一个很难根治的。再来大多数这种人通常都会跟他的咳嗽慢慢的和平共处，有点像皮肤容易过敏的人，就渐渐跟自己的过敏体质共处了。可是咳嗽确实是一个征兆，还有如果长期的咳嗽老是咳不好的话，自己也要特别小心注意。没错，我有一个56岁的病人他咳嗽咳了3年了然后呢，他电脑X 光照了，当然照了。那连低剂量电脑断层都照了2次，他第一次发现说有一个什么阴影，结果第二次发现那个阴影也不见了，所以还是找不出为什么咳嗽。问诊的时候问他还有什么症状，他讲到说他已经咳嗽3年，而且他说他是咳嗽很奇怪，他那个干咳，而且平常没事就没事，一咳起来就撕心裂肺的咳。我说你在吃血压药吗？他说有啊，我查一下血压药，哇，他用了一个很出名的血压药，所谓的 ACEI 那它这个就是各位看到的以前新冠肺炎情况，就我们不是说我们细胞上有个 AC 受体吗？那它是作用在这个受体上面的一个抑制剂的结果呢，东方人对这个药特别敏感，大概西方人大概就是10%出头，东方人可能会接近15-20%，会对这个药会有这种干咳的反应。那他也吃了那么多药了，所以我就干脆建议他说，你要不要把这个血压药换个种类吧？对不对？我们还是有其他血压药可以用啊。就换一个种类之后，1个礼拜之后，他的咳嗽就戛然而止。真的对，所以它纯粹就是一个单纯的药物引起的干咳。当然这个跟他体质有关，到底还有其他85% 的人吃这个药，人家也不咳嗽。好。那问一下蔡医师蔡医师事实上临床上就会遇到，有些时候这个风湿免疫性的疾病也会影响到咳嗽的症状跟表现。对，没错，就是我们其实风湿免疫科很多结缔组织疾病或者是关节炎，常常是会影响到肺部的。今天要举的一个例子是一个50岁女性啦，然后当初是因为关节痛来我们的门诊就诊，后续就是帮她做完抽血的检查、影像的检查，诊断是类风湿性关节，然后我们也开始给她一些免疫调节药物止痛药等等，她的关节其实就大幅的改善。不过在后续治疗之后，关节的疼痛其实已经改善了蛮多了，她开始慢慢的觉得，好像最近会觉得比较喘，然后一直会时不时
时的咳嗽。一开始他觉得可能是天气的变化会过敏啊，或者是之前有点小感冒没有好，然后一直陆续的咳，可是都没有好这样子。直到就是回我们门诊，因为我们门诊都会问一下他有没有什么其他除了关节以外的症状，我们觉得不太对，因为他病人没有什么痰太多的症状，不像感染啊等等之类的。于是我们就帮他拍了那个低剂量的电脑断层，已经看出了早期的肺部纤维化的状况。所以其实我们类风湿性关节炎除了关节之外，另外要专注的是其他关节以外的症状。其实我们类风湿性关节炎常见的症状有这些，其实有一些不典型的，包括疲劳啊、食欲不振或是发热等等。但是常见会来我们门诊原因是关节的疼痛、早上的僵硬，尤其是对称的疼痛的时候，其实我们都可以来我们风湿免疫科寻求专业的协助，看一下是不是类风湿性关节炎的相关的症状。而我们的病人是类风湿性关节炎，其实已经控制好，它其实发生的是关节以外的症状，它发现的是我们的肺部的纤维化。所谓的肺部的纤维化，就是我们的免疫不正常去攻击我们的肺部，导致我们肺部反复的发炎受伤，受伤完之后就会结痂，每次的结痂对肺部都是一种伤害，然后就会导致我们的肺功能逐渐的慢慢的降低，这样子，最后病人可能就会越来越喘，然后咳嗽症状可能就越来越厉害。此外，我们类风湿性关节炎其实不是只有影响我们的关节而已，它其实是一种系统性的全身疾病，包括从眼睛到皮肤，包括我们现在今天的主题影响到最深的就是我们的肺部跟胸。我们高危险因子常常遇到就是年纪比较大的，然后男性，然后长期有抽烟病史的，或者是我们抽血有异常的抗体，包括我们所谓的类风湿因子或是 anti-CCP， 这是我们诊断类风湿性关节炎一定会抽的抗体，或者是你疾病活性关节其实根本就没有照顾好，一直都是在发炎的状况。这个长期下来都会让你肺部受影响的那个机会会越来越高，这样子。所以这个我们除了看关节之外，其实我们全身都要看，尤其是肺部。我们回诊的时候都会详细的询问说，病人说，最近有没有比较喘啊，咳嗽的状况有没有越来越厉害，或者是活动耐受力比较差，如果有，我们就会早期的介入去做检查，例如肺功能啊，或者是电脑断层等等，来早期的发现治疗这样子。那为什么类风湿性的这个疾病的人，他最后的表现会表现在肺？它类风湿性关节炎其实不是只有大家都觉得关节治好就好。对啊，就是我正常的逻辑就会觉得我会表现在关节。对，但是它其实是全身性的问题，因为它身体就产生不正常的抗体。但不正常抗体，我们人直接最觉得有相关的，第一个就是关节，因为关节痛我来看医生。对。另外常见的是眼睛、嘴巴干咽、眼睛干，就是类风湿性关节炎常常合并的是干燥症。对，这些干燥症也是人家主观会觉得我眼睛干、嘴巴干来做检查，然后看我关节痛，然后最后诊断是类风湿性关节。肺部的部分反而大家都觉得还好，偶尔咳个1-2声，或者是活动耐受变差，会觉得我平常就没有在运动，所以我平常运动的时候会喘，感觉很合理。可是殊不知，肺部已经慢慢的受到影响，慢性的发炎导致了纤维化这样子。那接下来这个蒋伟文就要来分享一个健康美味的好料理哦。今天要分享的是樱花虾山药炒蛋。对，樱花香山药这2道食材呢，根本就是我们要吃的是那种山的脆，有没有？然后海的那种鲜甜味哈。那我们用樱花虾嘛，所以我们第一个要做的事情就是先把锅子加热。好。然后呢，因为我们家里蛮喜欢吃山药，原因是因为我不只有一次那个像中医也会跟我说，山药是一个好像比较滋润而且养气的一个食材。那营养师又会跟我说，山药本身呢，它对那个肠胃很好。然后呢，他又跟我说，山药还有富含膳食纤维，然后又说山药呢，它本身还有蛋白质。所以不管是中医或西医都蛮提倡山药，所以我就常常喜欢做山药给小朋友吃。好，这个山药是日本山药还是本土山药？今天我买到日本山药。好，然后你直接把它切一条一条，像薯条。因为要给小朋友吃。因为我发现小朋友，你给他切什么形状，他就特别对这个形状有兴趣。好。对，好，那我们就加了一些鸡蛋、蛋白质，然后这个樱花虾。我们第一个先把锅子加热，然后这个油需要大概3大匙，因为我们有3颗蛋哈。好，我们要先把樱花虾如果还没有加热过，没有油给炒过，它有个腥味。对。可是你用油炒过，它那个腥味就不见哈。对，而且樱花虾对大人小孩补钙质很好。这个重点就是这个油不要过热的时候，樱花虾就要下去了。真的。你不要说锅子加热，油有加热，然后樱花虾再下去，这样很容易就黑掉了。所以你要在这个油还温的时候就把樱花虾放下去，你可以亲眼看到樱花虾慢慢的反白。那因为我们油没有那么多，所以你要把它倾斜着。对。然后让它集中在一边了。
哎，我现在开始闻到它的腥味。对，一开始有一个腥味，对它慢慢会散发掉。然后这个油温加热的过程中呢，樱花虾它就会慢慢的腥味就会慢慢变少。然后同时呢，我们先把这3颗蛋把它打散。好，待会呢腥味变少之后，它就留下鲜味跟脆度。对，在油里面，然后樱花虾本身也会变得很香。然后最后呢，我们再用这个油啊来炒这个蛋，让这蛋去吸收这樱花虾的咸香，这样子。哦，对，它就会有咸度了。对。好，这时候慢慢，你刚刚闻到那个腥味慢慢会不见了。对。然后慢慢的，你也可以眼睛可以看得到，就眼睛用看的，鼻子用闻的。眼睛看到这个颜色呢，慢慢有点灰白的这样子。然后呢，你鼻子会闻到那个腥味不见了。是。啊，这时候就可以把它拿出来，因为你再放久了，它那个还有余温哦。对。它容易就越来越黑，对，会焦掉。因为它毕竟比较小，比较薄。这时候我们把它拿出来。而且你刚刚控制它的油温也并没有要太高。没错。不然它也是会焦或苦掉。然后你留一点在这里面，然后这油还特别多，可是待会那个你把葱白先放进去，让这个葱白呢跟虾子味道结合一下，然后再把蛋这时候放进去，好，让蛋去吸收这个香气。好，现在的那个腥味走掉，开始进入香味了。对，所以你就让蛋也会有蛋香嘛，是，你让这个蛋香吸收这个香气。那这时候呢，你要让这个火不要太大，因为我们不要让这个蛋颜色太重，因为这道菜我们希望它颜色比较漂亮一点。好像这样有点嫩就可以了。好，然后这时候有樱花虾香、咸香，有蛋的香气，你再把姜丝这时候放进去。好。姜丝会吸收这些油香啊，然后姜丝它在所有食材里面，如果我在画图的话，姜丝有点像会把颜色把它变更明亮一点点，因为它的清香的味道可以让这道菜更明显的颜色变亮的感觉啊。好，我是在说味觉啦，视觉上不会让它变亮啊，但是这个味觉会让你觉得好像颜色变亮了哈。好，就像这样子，这样就可以了。你可以闻到一点点姜丝的味道就可以了。我们就把火再打开一点点。重点是你看那蛋，你不要让它上色。好。对，好，我们就把它打开热一点点，因为这时候呢，我们就要把这个菇类放进去。好，我们搭配了菇跟这个山药，所以山药是后面才上。对，山药其实跟菇一起上就好了。我现在把这菇稍微剥一下。因为这个是日本山药，它也是比较，一方面它可以生吃啊，一方面是它要煮到它的熟度或软度到什么程度，有的时候也因人而异。我们这时候会把它吃到是它，我刚刚一开始说嘛，它是有点海陆和名。对。山药我们要吃它的脆软。对。又有点脆脆的，然后里面有点绵密的、软黏黏的。然后呢，这个海呢是要吃它咸香，那蛋是它的柔滑度，然后蛋是融合所有的味道。这时候我们加水去煨它一下。好，那我们煨它一下，同时邱医师要分享中医怎么看各种咳嗽呢？好，其实咳嗽啊，也是我在诊间很常遇到的一个病人来求诊的一个原因之一哦。刚好我前阵子有个患者啊，大约是40岁左右的一个上班族，那我坐在诊间就听到他一路这样咳进来。那我们中医呢看咳嗽呢，其实中医的典籍里面有一本叫做《黄帝内经》，那里面提到啊，其实咳嗽啊不是只有肺的问题哦，有可能会跟我们的脾啊、肾都是有相关的。那我们中医是如何看咳嗽？有哪些的状况呢会影响到我们就是长期久咳？第一个呢就是可能会有一些外邪，那外邪就像是比如说细菌啦，或是病毒，或是一些过敏源等等。还有现在啊就是入秋了嘛，天气变化，早晚温差大，也容易造成我们会咳嗽的状况。再来呢有可能是饮食失调，因为现代人啊其实3餐都不太定时，那有时候呢我也会吃到一些比较辛辣或是生冷，像是生菜沙拉、水果等等，损伤我们的脾胃呢，造成我们会生痰，然后就会有一个咳嗽的状况。再来呢，就是因为我们常常这样子3餐不正常嘛，我们的脾胃功能会受损，有些人呢还会有一些胃酸逆流的状况哦，造成我们的喉头刺激，就会引发想要一直咳嗽。再来就是有可能是因为肺肾两虚，这样的患者呢，通常会伴随一些就是腰容易酸啊，有时候会头晕啊、耳鸣的状况哦。那常常现代人熬夜啊、过度劳累，就会造成这样的现象。白色痰是最常见的病毒感染，这浓色泡沫痰就比白色泡沫痰更危险。它通常代表肺水肿，这种可能是因为肺不好，那另外可能就是肾脏病。慢性咳嗽的病人有蛮大一个族群是因为鼻涕倒流所引起的，它是一个引起慢性咳嗽的主因之一。中医啊看咳嗽呢，其实会去看每个人不同的体质呢，然后对症下药啊。
通常咳嗽呢会大概分为2种，第一个是热咳，另外一种是冷咳。热咳的部分呢，你的症状就是你的痰会比较粘稠，而且是黄色的，那可能会伴随有喉咙痛啊，或是容易觉得好口渴哦这样。那大多是因为跟我们的风热有关系。这时候饮食啊，我会建议大家不要吃一些太辣或是太油腻或是炸物等等，你可以多吃一些清淡啊，比如说像是绿豆、苦瓜。然后等等一些瓜果类都是可以造成我们一个咳嗽的缓解。另外呢，一个就是冷咳，冷咳呢相对来说呢，我们的痰呢是比较稀薄，而且是白色的。那你吹到风呢，会觉得我的咳嗽更加严重。那通常呢会伴随有就是胃刮啊，或是有些患者会有头痛，然后整的肢体酸痛的感觉。那原因都是因为我们受到一些风寒啊，或是体内湿气过重所造成的状况哦。那饮食建议就是要少吃一些生冷的食物，或是一些比较寒凉的。那比如说瓜果类啦、白菜，会建议大家要多喝温开水。以上呢就提醒大家。好。刚刚呢把一些米酒放进去以后，我们就上盖焖煮它。那不要小看这个上盖的过程很重要，因为你上盖了以后，这里面那个樱花虾的咸香啊，还有刚刚我们做那个姜丝的味道、蛋的香，都在这里面有一点汤汁，有没有？它的热循环会让那个蛋扩张。然后会有很多蛋的孔，然后去吸收这个汤的鲜味。然后现在我把盖子一打开，蛋就会开始缩小，然后把这里面鲜味就缩在这里面，待会吃的时候就很好吃。我们现在开盖了哈。好，我们看一下。其实它这样一开，我还以为在做那个韩式的那个 QQ 的你说蒸蛋年糕是？对，很像。因为其实它镜头下感觉它那个长条形有点像。对，然后现在蛋慢慢会缩小，刚刚扩大，然后现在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汤汁呢，已经因为山药的黏了，变比较稠了，你知道？好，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剩下的像葱花。然后还有这个辣椒圈，喜欢吃辣的人就早一点放下去，可是我最后再放，因为这个辣椒圈是有点辣度，对，因为我在家比较常做小朋友，所以就配个色，对。然后最后呢，我们再把这个樱花虾一部分放上去，然后盛盘的时候再把它放上去，我们就 OK 了，就能给它吃了。那我们就来试吃哦。山药加入樱花虾之后那个樱花虾的本身的甜味整个就透到山药里面去。而且山药其实对今天这个主题也很有帮助在人体的研究里面可以看到一个问题是，它对于化解痰里面的浓液的浓度是有帮助的啦，所以可以帮助化痰。所以对于滋养肺部，为什么中医说它会可以滋养肺部？我想是根据这样的结果来的。不过这个坦白讲，痰的颜色跟形状是很重要的。我一个病人。大概才40几岁，然后他肾脏病到第5期。那后来我看他这个肾脏都已经萎缩了，然后肾脏病到第5期，我觉得机会不太大了。我建议他说你还是去准备透析了。那自从我跟他讲那句话之后，这个病人就消失不见了。很多病人会这样啊，因为医生讲的话不中听，或他不能接受医生的意见，他就自己就在塞尤娜娜再见再联络这样。然后大概在快不到5个月。有一天晚上打电话给我，他说：“但是我现在很喘。”问他说：“那你喘，你是有没有发烧？”我本来怕说有没有肺炎，他说没有。我问他你痰什么颜色？他说他痰是粉红色的泡沫。我说哇，代志大条啊，你赶快给我去急诊。粉红色可能有血，对不对？不是，他是肺水肿啊。结果他赶去急诊的时候，测血氧只有80几。然后呢，喘得不得了，那对方就。急诊室就帮他紧急插管，那叫洗肾室备机器，那就开始透析。那大概3天多之后就拔管，因为肺水肿，如果你把毒素洗下来，它很快这个肺的通透性就恢复正常，这肺水肿就解决掉。因为它到底不是肺病为主嘛，它是肾脏病引起的肺水肿，所以痰的。颜色像那个粉红色泡沫痰，那个是极端危险的状态。一旦发生这种痰的话，你不能说我明天要去看某某大医师，哪个教授，我跟你讲都来不维护啦，你要马上去急诊室才是对的啦。所以咳粉红色就赶快挂急诊。对，粉红色的泡沫痰。好，一般来讲白色痰是最常见的病毒感染，你会看到那个痰白白的这样子。那粉红色泡沫痰就比白色泡沫痰更危险。它通常代表肺水肿。好。那肺水肿可能是因为肺不好，可能是因为感染，那另外可能就是肾脏病，肾衰竭它也会肺水肿。那最后一个另外一个就是黄绿色痰，那个一般代表是次发性的细菌感染，可能是一种发炎脓的状态，就有长了细菌了。因为你可能感冒只是病毒感染嘛，可是后来细菌就会趁虚而入，那就会变成一个黄绿色的痰。那灰黑色的痰，其实在台湾很常见的。你有骑摩托车不戴口罩，
你就等着看看会不会有黑灰色的痰呢？哈。那痰里面有血丝哦，这个是最容易惊醒病人跟医生的警觉的。这个当然有3个可能呢，最常见就是说，也许你是咳得太凶，把喉咙咳破了，出现血丝。可是最令我们害怕的是，这可能暗示着它有没有可能是结核病？有没有可能是什么肺癌？所以这个东西就会勾起医生的警觉，会进行一些深入的检测，包括痰液的结核病的培养，甚至包括电脑断层的检测。那一般如果闻到腥臭的这个铁灰色的痰这个一般来讲最可能是肺脓疡那样子一个久的，而且是很严重的腐烂的感染造成的，你会闻到那个臭味啊。好，所以我们这张第一个图卡再给观众朋友看一下。所以如果你咳出不同颜色的痰，你自己要小心。那如果你不会判断，你真的要这个求助专业的医师。那粉红色的痰真的可能急救可能会救回一命。对，而且太晚去还真的可能会救不回来，可能会致命。对，因为那个病人后来还是插管了。好。那我们大家不要忘记，肾脏病有很多症状了，大家熟悉的都是什么水肿、虚弱、头晕，什么呼吸有臭味，对不对？皮肤瘙痒、恶心、呕吐，感觉人呼吸急促，可是这里面都不见得需要马上洗肾啊。一旦你坐着就在喘，咳出来是泡沫的粉红色的泡沫痰，那你就要赶快去看医生了。那张志明医师也要提醒这个很多观众朋友好像躺下来之后会比较会咳嗽，还有一些人怀疑自己经常性的鼻涕倒流也容易咳嗽。所以为什么说咳嗽有各式各样的原因跟可能性那要真正的对症下药，或者真的要长期做到根治改善，有些时候也真的挑战很高。对，确实，刚刚林官提到这个慢性咳嗽的病人有蛮大一个族群是因为鼻涕倒流所引起的它是一个引起慢性咳嗽的主因之一。那慢性倒流其实是一个俗称正式医学上面我们会把它叫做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它意思指的是说，当我们的上呼吸道、我们的鼻子制造了一些黏液，它一直流到喉咙去之后，可能会刺激到我们这个上呼吸道的这个咳嗽的感受器，然后就一连串的引起这个咳嗽的反射。那像这样子的病因造成的咳嗽，通常就是一个比较持续、比较久的慢性咳嗽。那我有一个病人，她是40几岁的女性病人，那平常有一些轻度的间歇性的鼻子过敏。那平常的时候鼻子其实不太会不舒服，只有在季节转换的时候可能会有稍微一点鼻子痒或者稍微有点鼻塞的症状。那其实鼻子不是他最大的困扰，他最大的困扰就是刚刚林官提到的，躺下来的时候特别咳。他每天躺上睡觉的时候就觉得他总是那个咳嗽都不会好。那他因为而且一直咳的人没有办法睡，因为他没有办法深睡，或者睡到一半就咳起来。对。所以因为这样的困扰呢，他就去看了胸腔内科医师，做了很多的检查，包括刚刚曾经提过的一些肺部的影像的检查、电脑断层这些都做过，然后肺功能测试也做过。那胸腔科医师是跟他讲到说，他认为他的肺部跟他的气管并没有什么明显的问题，那建议他到耳鼻喉科去找找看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可能性。那在我们耳鼻喉科这边做检查，我们的内视镜一看下去，就发现这个病人的鼻腔的后方，他的咽喉跟咽喉底下的地方积满了一大堆白白的跟透明的黏液粘在上面。那这就是我们刚刚提到这个鼻涕倒流的现象。那它这个鼻涕倒流一直附着在这个上呼吸道的部分，就会造成他咳嗽的这种刺激的感觉。所以在治疗方面呢，我并没有建议说要长期一直使用这些止咳化痰的药物，因为我就认为这只是治标了。你真正要治本的方法，应该就是把这个鼻涕道的问题给克服掉。那鼻涕倒流怎么克服？我是建议他说每天晚上睡觉前呢，就用这个洗鼻器装生理食盐水去冲洗鼻子，把鼻子里面过多的黏液，你白天吸到一些脏空气、过敏原、刺激物，把它先清洗干净，然后再搭配使用这个过敏的口服药，1天吃1颗，然后再搭配过敏用的鼻喷剂，1天喷1下，利用这样的方式来控制他的鼻子过敏造成的鼻涕倒流。那这样鼻涕倒流一旦变少之后呢，咳嗽就有可能慢慢好。那果然利用这个方式，他大概1个月左右的时间呢，他就可以不靠咳嗽药的方式，可以大幅降低他咳嗽这个可能性。那如果这一种鼻涕倒流的人，他好
坏反反复复呢？就说你刚刚讲的只是暂时清理它的一些鼻黏膜液嘛，但是有些人清完它是咳少一点，但是还是咳啊，对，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其实根本原因既然是鼻涕倒流，那我们就把鼻涕倒流能够完全控制好，那它最后造成的咳嗽就能够压制下来。那所谓的鼻涕倒流呢，哪些人会有鼻涕倒流？正确答案是每个人都有鼻涕倒流。我们正常的鼻涕倒流是每个人都有这个现象。因为我们这个鼻腔跟鼻窦的黏膜呢，一直在制造黏液，一直在制造的黏液呢，大概每15分钟就会从我们的鼻腔、鼻窦呢送到我们的咽喉，然后吞到我们肚子去。那个量呢，其实一整天加总起来还蛮多的哦。对，一个人呢每天大概吃鼻涕的那个量大概是1到2公升，大概就是你去便利商店买那个可乐那种最大的那种胖胖瓶那2公升。真的假的？那只是说因为你都是少量在吞，那你自己也没有感觉，所以这种健康正常的鼻涕倒流了，它主要是一个保护你身体的生理机制，目的是让你在生活当中吸到的一些病原体跟脏的一些东西能够直接被黏液附着住，然后就把它吞下去，而且它每15分钟就帮你更新一次，所以这是健康的鼻涕倒流，你本身是没有感觉的。那会有让你有感觉的异常的鼻涕倒流，也就是会造成你咳嗽啊，常常需要清痰、喉咙不舒服的这种鼻涕倒流，它就是属于鼻涕制造的量太多了，或者太粘稠了。像这样子的人，他就会觉得有症状。那我如何克服这样子异常的鼻涕倒流，就是刚刚林官问的这个问题，我要如何完全根治这些状况？那我们了解它的原因，包括有鼻涕制造太多，什么时候鼻涕会制造太多？鼻子有慢性发炎的时候，比如像过敏啊、非过敏性鼻炎啊，或者说鼻子常常接触到一些刺激物、脏空气，或者说是一些上呼吸道的感染短暂的一些感冒引起的一些鼻涕倒流，那我们可以阻断这个现象，让它鼻涕倒流能够变得少一点点。那什么时候鼻涕会变得比较粘稠呢？大概就是一些鼻腔或鼻窦产生一些细菌感染、细菌的滋生。那细菌感染滋生，这时候它的黏液呢就会比较粘稠，甚至可能会带颜色、带臭味。这样鼻涕倒流呢，它紧紧的粘在我们的咽喉，紧紧粘在我们的后咽壁上面呢，你的呼吸道的黏膜很努力的摆动，想要把它清干净，但它粘住了，清不掉，那你喉咙就会持续的不舒服。所以根据这样子的理念呢，我们大概就可以知道说，有一些方式可以帮助我们改善这个鼻涕倒流的现象，包括像是控制的鼻炎哈，你有过敏的鼻炎、非过敏性的鼻炎哈，或者一些急性的感冒引起的急性鼻炎，我们就利用环境的控制搭配药物治疗，可以降低鼻水分泌的量不要那么多，你就不会感觉到刺激那么强烈。那你也可以利用刚刚提到这个用洗鼻器装生理食盐水来冲洗鼻子，它可以把这些黏液给洗干净，并且降低它的粘稠度，它不要那么黏，你就觉得舒服一点。然后另外呢，太干燥的话，多喝水也是一个很好的帮忙。好，你如果身体缺乏水分的状况底下，你分泌出来的口水、鼻涕、分泌物，通通都会比较粘稠。那如果你尽量多喝水，让身体保持湿润，那你这些分泌物当然就比较稀，就可以降低这个身体因为水分不足的关系，鼻涕太粘稠的这种不舒服。当你的鼻子的鼻涕能够量减少，然后变得清澈又透明，你自己没有感觉，那你的慢性咳嗽当然就会跟着变得比较好。那蔡医师也要提醒大家，刚刚讲说风湿免疫的疾病有的时候会造成肺部的纤维化，那一个纤维化也可能引起长期的咳嗽。其实我刚才讲的是类风湿性关节炎，有可能会影响到我们的肺部。其实我们风湿科很多结缔组织疾病，例如干燥症、例如脾肌炎或者是硬皮症等等，这都有可能会影响到我们肺部的纤维化。今天要讲一个例子，是一个大概60岁男性，当初来我门诊一开始是因为看不好的疹子，就是他皮肤跟眼睛周围、脸上都有一些红疹，然后在外面诊所大概看了1-2个月都没有变好这样子，然后所以想说，都疹子都不会变好，如果在外面诊所看不好，有时候就会寻求大医院，所以就来我们的门诊看，然后我就看了一下这些疹子分布的范围很奇怪，就是它分布的范围是在眼睛的周遭，然后跟手部的一些关节的地方有出现一些红疹。对啊，有些甚至已经快要到脱皮的那种状况这样子，然后我的心里就觉得，有点奇怪，这个跟我们家的皮肌炎很类似，就皮肌炎顾名思义就是皮肤跟肌肉在发炎这样子。对，然后再来是说我在询问之下，他其实前1-2个月开始有慢慢的咳嗽，慢性咳嗽的状况。所以第一次来我们诊的时候，大概就是先帮他抽血做一些检查，包括照影像、肺部 X 光，因为他说有那个咳嗽的状况。第一次来是走着跟太太走着进来，就第二次来是
那个太太推着轮椅这样进来，因为他现在说走一步就会非常喘，然后就会一直咳嗽这样子，过2个礼拜而已。对，然后后来就觉得这不太对，这一副就是那个皮肌炎，然后并发快速的肺纤维化的那种可能性，所以我就马上帮他安排电脑断层。其实一电脑断层一看，我们可以看到图片，他当初手部的红疹就是关节的地方红红的，然后指尖这个粗糙是皮肌炎一个典型的表现，就是我们所谓的技工啊，就是那个操作那个技工的那个手这样子。皮肤就会看比较粗糙，然后再来就是肺部，看到肺部白白的这些其实是不正常的纤维化。照理说我们肺部干净的话是整片都是黑黑的这样，对，所以一处呢就是说，它就是一个很典型的我们的皮肌炎并发快速进展的肺纤维化。这种状况其实是可以非常严重，而且常常是在加护病房，例如已经被插管到加护病房，在查原因的时候才发现，它其实原来是一个皮肌炎并发一个肺纤维化，导致它的肺部的衰竭这样子。所以这个要早期的去侦测啊，因为像我们的病人，其实一开始来我们门诊看是看皮肤的疹子，这对我们来说其实是蛮常见的。可是如果我们没有进一步的去问他的一些慢性咳嗽的症状，其实就常会忽略，搞不好再拖个1-2个月，病人就在加护病房出现了这样子。所以这个是我们要非常谨慎小心，知道说我们风湿免疫科的疾病常常会并发肺部的影响，这个我们都要多一步去问一下他的病史或是一些病程的概念这样子。那接下来柯师傅也要分享一个健康美味的好料理，今天要烧鲑鱼。对，我们鲑鱼跟那个日本腐皮来一起烧哈。患者他的舌苔就是会比较白，而且很厚，主要是因为他的就是身体的水湿啊、运化不畅所造成的状况。胃酸量多的时候，直接掉到这里面去，这是气管的部分，对我们的呼吸道就会造成很明显的刺激，也就是这个慢性咳嗽的来源。那刚刚江医师讲的那个，我心很有感触，因为我咳了一整年，后来是有一次我老婆看那个早上的那个新闻性的节目，跟我们节目类似，就是医疗性的节目，才发现我是因为高血压咳了一整年。高血压的药吃错了，而且所以你换了药还是换了吃法？换了药以后1个礼拜就好了。就完全不咳，而且这个过程当中呼吸都咳，什么时间都咳，然后呢？不管怎么样治疗啊，名医啊、西医啊、秘医啊、中医啊，什么都花喉咙的钱花了很多很多，然后后来才发现原来是高血压的药造成的，然后一换掉高血压药，1个礼拜就完全不咳了。好，对，所以真的有些时候长期的慢性用药有一些特殊的症状要跟医生讨论。好，师傅今天我这个鲑鱼呢，只有沾一点那个干燥的粉。那至于这个干燥的粉，你用什么面粉啊，你用什么其他粉都可以，只要是干燥的粉就好了。因为你有一点干燥的粉的话，它比较不会去鲑鱼比较不会去散掉，因为等一下我们还要去煮。所以这鲑鱼比较不会去散掉，然后还有一点就是我们煎鲑鱼的时候我们等一下要用锅盖来盖起来，就是用那个鲑鱼本身的那个鱼的水分让它有一个热循环，然后呢它比较第一个它不会粘黏，第二个它比较不会去比较容易熟化，因为这个热循环比较容易熟化，就跟嘉狗刚刚用那个锅盖盖起来让那个山药熟化的目的是一样的。好，像我们现在放进去煎鱼最重要的一点，很多人说煎鱼煎到都散掉，就是因为你不要去动它，它就不会散掉。所以我们就把锅盖把它盖起来，好让它去热循环，这样就可以了哈。那尤其鱼类的东西有一些，因为它油脂的关系或者水分的关系，它会容易喷，所以你锅盖盖起来的话，也是保护自己的一个方式。那另外这边我们先把油放进来以后，先把那个姜爆香，我们的锅热油爆香姜片，然后爆香一点点葱花，先把它爆香。我们把它爆香以后，只要爆香一定要记得，爆香就是闻到香味才叫爆香啦哈。所以我们闻到葱啊姜的味道才叫爆香。然后这时候我们把菇类放进来，因为菇类蛮耐煮的。好，所以我们把菇类加进来。我现在是杏鲍菇先加进来，然后呢，再把红喜菇也加进来，因为这种菇类其实都很耐煮，所以呢，经过油爆过以后，它表面会酥、会硬、会脆，然后呢，等一下它的汁也会留在里面，比较好吃一点啊，吃起来比较会有那个汁水味。然后我这个地方呢，先调味，我今天的调味
只有蚝油就好了。好，我们把蚝油加进来。蚝油在这里就要先让它能够调味入味。然后呢，加蚝油一定要加一点冰糖进来，因为蚝油都是比较咸哈。那我们先把这个调味料也是炒过，它会更香。对，哈，我们把调味料先放进去炒香，炒香它的时候呢，这时候我们再把水加进来。好，那水不需要很多，因为这个水只是让这个菇啊跟等一下那个豆皮啊吃一点那个水分进去，还有味道，比较容易调味。对，然后我们再把这个豆腐皮，这个是类似那个我们就是豆皮寿司那一种。对，它只是做的形状比较不规则的形状。那我们再把它放在这边，稍微给它焖煮一下，同时也让鱼稍微煎一下。好，那焖煮的同时，邱医师也要分享哦。临床上你们也经常遇到长期夜咳跟慢性咳嗽的人，这一类的人，最后这个咳嗽都会干扰到他的生活，甚至干扰到睡眠，甚至进入某种程度的恶性循环。好，没错，刚好我前阵子有一个患者，他是大概50岁左右的一个上市的高阶主管，那他一进到诊间就说：“医生啊，我最近不知道怎么回事，我很确定我没有感冒哦，但是呢，只要晚上我一躺下去就开始一直咳不停，然后呢，我每次开会的时候都要先轻弹的才能讲话，让我觉得非常的困扰。你快点帮我把脉，我到底怎么回事？”那当然我就先跟他说：“哦，你先不要紧张。”然后就询问他：“哎，最近有吃到一些什么东西吗？或是一些生活习惯什么的？”他就说：“也还好啊，我都吃我太太准备的。”就是不一样的话呢，就是因为我太太最近迷上做甜点，所以呢，每天的早餐呢都是她做的那些甜点，然后配上一杯冰咖啡。然后呢，长期这样吃下来，我觉得好像真的有点糖分摄取太多。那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这个跟咳嗽有关系吗？那我就把脉之后发现啊，她的舌头呢就是比较偏胖大，那苔呢也比较腻，然后她的脉呢也是一种比较滑的，在中医来说呢，就是属于一种痰湿的体质。那什么是痰湿体质呢？通常呢，患者他的舌苔就是会比较白，而且很厚，然后呢，体型会比较偏胖，你外观看起来就是会有一点水肿的感觉，有时候呢，他的眼皮啊也会肿肿的，主要是因为他的就是身体的水湿啊运化不畅所造成的状况。再来呢，它还会有一个很典型的就是症状，就是他晚上呢就是咳嗽会特别的明显，然后痰也非常多，是因为他的肺气呢就是没办法宣泄，造成他的痰呢阻塞了，然后造成他就是容易有咳嗽的状况这样。再来就是他的生活习惯呢，是因为他本身就喜欢吃甜的啦，或是一些冰品，还喜欢喝酒，就是会加重我们的脾湿，然后造成呢你就是一直生痰不断的生痰这样，所以呢就会有一个长期咳嗽的困扰。那为什么我们的痰湿体质呢会造成我们的咳嗽呢？主要是因为痰湿呢，是因为我们的脾这个器官呢，脏腑呢，它的脾虚运化失常了，造成我们的水分呢停聚在我们的身体里面，日久呢，它就会变成一个痰，造成我们就是会长期的咳嗽。加上呢，我们痰湿啊，就会上泛于我们的肺，肺气呢湿了宣降之后呢，就会有咳嗽啊、痰多的状况。然后呢，你之所以会晚上就是躺下去呢，特别容易的状况呢，就是因为我们躺下去的时候呢，我们气会往上冲，那你这时候呢，就会造成你咳嗽呢更加的剧烈。再来呢，我们的痰呢就会就是常常会卡在我们的喉咙，会觉得怎么好像常常喉咙黏黏的，一直想要去清痰的状况，所以呢，痰湿体质呢就会容易造成的咳嗽的现象。以上呢就提醒大家。好，那师傅你刚刚把那个鲑鱼我们翻面，鲑鱼稍微翻个面哦，它已经定它的形状，这样就可以了哈。对。那但是它中间还没有熟。对。那没有关系，因为我们这边有汤水，对不对？对。我们现在把这个鲑鱼把它加进来这里。我们最后要让它烧熟对，我们稍微给它拌煮一下，大概就煮个1分钟左右哈，这个鲑鱼就会熟。好，那我们烧它的同时，张医师要分享。我刚刚讲说，我身边也有一些朋友哦，他们有一些咳嗽，他们感觉跟他们长期的胃食道逆流是有关联的。然后这种逆流也是比较容易平躺睡觉的时候咳得比较凶哦。所以确实哦，咳嗽很多时候你要根治哦，你真的要搞清楚自己的症状哦，你比较能够处理到改善这样。像胃酸逆流这个部分，其实真的它也是常常造成慢性咳嗽的一个主要原因之一。
那我们耳鼻喉科医师是比较龟毛啦，我们对于这种胃酸逆流跑到喉咙去、跑到气管去的话，我们不会把它叫做胃食道逆流，我们会把它叫做喉咽逆流。意思就是说，这个胃酸跑到喉咙或者气管一些食道以外面的症状所造成的一些不舒服。那我有一位50几岁的女性的病人呢，她也是因为慢性咳嗽的关系，有先到胸腔科做了检查，那结果也是什么都没有看到，然后被转介到耳鼻喉科这边来。那这个病人除了这个慢性咳嗽的症状之外呢，他还伴随了一些咽喉本身的不舒服，像他觉得他声音常常会有时候沙哑，有时候很低沉，那甚至有时候常常会觉得喉咙好像被什么东西卡住了，然后想要清喉咙，怎么清都没办法清得很干净，这种喉咙的异物感。那我们在内视镜底下看起来呢，确实它就没有像我们上一个提到的病人一样有明显的鼻涕倒流，但是它的内视镜看起来有一个明显的特征，就是它的食道口的位置呢，有一些胃酸逆流产生的一些变化，包含像是咽喉部的地方，有些区域的黏膜，你看起来它颜色会特别的红。OK， 好，那有些地方黏膜会看起来有增厚的现象。啊，那这些因为就是在食道入口的这个地方，所以这个地方的一些变化呢，大部分我们看到这样的内视镜，我们会判断这个胃酸应该是跑到喉咙去了。那胃酸量多的时候，不仅到我们这个咽喉这个地方，它可能还会流到这个声带这个位置。于是你的声带可能会声带水肿或声门下水肿，产生一些声音沙哑的症状，声音低沉啊、卡卡啊、讲话不顺那种现象。甚至呢，当你的这个胃酸量多的时候，直接掉到这里面去，这是气管的部分。对我们的呼吸道就会造成很明显的刺激，也就是这个慢性咳嗽的来源。那像这样子的喉咽逆流症呢，它造成了这个慢性咳嗽人，如果你能够在很好的治疗的话，它可以经由大概3到6个月的时间的生活调控，跟饮食方面的调控，搭配一些药物治疗，就可以让这些发炎的位置呢，每天慢慢好一些，每天慢慢好一些。那它最后它的慢性咳嗽就可以慢慢到完全复原的程度。慢性咳嗽其实它主要的原因呢，3大原因、3大主因，包含了我们刚刚第一个提到的鼻涕倒流。那第二个就是胃酸逆流到咽喉去，那这些在我们耳鼻喉科其实都蛮常容易见得到的。那第三才是气管本身的问题，一些支气管气喘的患者，那这些病人可能就是会在胸腔科里面被发掘出来。那针对像我这个50岁的病人，他的这个喉咽逆流症、胃酸引起的这个慢性咳嗽，后来我们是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做治疗的呢？刚刚提到就是饮食、生活习惯以及药物的治疗。在饮食的部分，我们会建议他尽量少摄取一些容易产生胃酸的食物，像咖啡或者茶叶的这个茶水。好，因为咖啡因会容易刺激我们胃壁的细胞分泌出胃酸，那也会建议他呢尽量避免吃一些容易造成胀气或打嗝的食物，像甜食、像汽水。好，那当你气体多的时候，自然你胃里面胃内容物呢就容易跑到喉咙去。那也会建议他尽量少吃一些太刺激的食物，像是太酸的、太辣的、太油的或者炸的东西，这也尽量避免，容易造成发炎。然后生活习惯部分就是要戒烟戒酒，并且减重，然后不要穿越太紧身的衣服，然后不要用力的咳嗽，然后吃饱东西之后不要马上平躺。大概隔个2、3个小时是最理想的状况。那当你这些都控制好，再搭配我们每天吃1颗比较高效的这个制酸的药物，它的这个胃酸逆流大概在3到6个月之内就可以完全痊愈，咳嗽就会慢慢缓和。好，那同时好，这个我们熟了哈，我们再撒上剩余的葱花，然后呢，很特别的一点，我要加上一些炒熟的白芝麻。好，然后把白芝麻加进来，等一下跟着芝麻一起吃的话会更香。然后呢，淋上芝麻香油，这样就完成了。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哦。我跟你讲啊，我在吃柯师傅这道菜的时候，我心里就有个感触。我们家也3番2次的学那个大厨们哦，在这边节目上讲的，那就去煮。那煮完觉得味道总是缺一点。它这个鲑鱼啊，当然大厨煮的嫩那是不在话下了。然后这个豆皮也很特别。这个煮起来就是充满着这个鱼的鲜味，那当然我认为配菜大家要认真啊，不要像我们家这样每次都东剪西剪啊，然后就变成完全不像的一道菜出来。我讲到咳嗽哦，有些病人的咳嗽真的要很小心的处理。我有个病人，年轻的小姐，36岁，自体免疫疾病，咳嗽咳了半年，这中间经过很多次检查哦，因为自体免疫疾病的人当然也可能肺癌啊，对不对？因为他就是免疫不全嘛。所以该查的电脑断层，做到第3次才发现，它有个东西里面有一个空洞，所以怀疑是霉菌，做霉菌培养才长出来是霉菌。
那来看我原因就是因为霉菌药用下去，肾脏就受不了了，肾脏就直接掉到第4期，所以跑来看肾脏科。所以这个例子来讲，就是说，其实对于一些慢性病的病人来讲，有时候他的咳嗽原因有时候是来自于一些比较奇怪、罕见的原因。可是你努力去查，你不去查，那个霉菌可以把整个肺都吃掉。有时候病人会觉得不耐烦了，我都已经看进名医了，可是我觉得说该看哦，你还是得好好去看，尤其是当你有一些潜在机会感染的机会的情况的时候，你就应该要多持续不断追踪。像我那个病人，电脑真的做第3次才发现。啊，那这个蔡医师也要分享哦。临床上你们这一个风湿免疫科的患者，那他们可能会用某一些免疫抑制剂。那据说这样的药物的使用，也可能带来一部分的人会有慢性的咳嗽。其实我们风湿科用药旧时代以往大家既有的印象就是类固醇啊。当然随着那个我们的科技的进步和药物的发展，其实我们很多的我们叫做免疫调节药物，其实已经越来越多这样子，包括我们的一些结缔组织疾病，或者是我们的关节炎，包括我们类风湿或是干血性关节炎、僵直性脊椎炎等等，其实都有一些免疫调节药物可以使用这样子。然后我要分享一个案例，是我们有一个大概60几岁的男性，他本身是因为某种关节，然后长期在外面有开始吃我们叫做灭杀除炎定，或者是叫小黄定啊，是我们风湿科在治疗一些免疫性的关节的时候很常用的免疫调节的药物这样子。然后这个药物我们想说那就是治疗关节炎，把关节治疗好，应该本身的疾病就会都控制好。可是慢慢的发现，他其实偶尔就是会咳嗽，就是一样。就是吃药之后咳嗽，然后我们吃免疫调节药物咳嗽，我们当然会担心，例如同江医师讲的感染是其中一个，所以他也是先去胸腔科，大家很直觉就是先去胸腔科，然后帮他做支气管镜啊等等，发现都没有长任何的细菌这样子，然后肺部看起来就花花的，然后我们就会想说，那会不会是药物造成的副作用？对啊，然后的确。我们审视了一下它的药物，就是里面有一个叫灭杀除炎定，它最少见罕见的副作用，其中一个就是叫做药物性的肺炎呐。然后我们风湿科常见的免疫调节药物其实有很多，包括第一个我刚才提到的灭杀除炎定，然后第2个常见的叫必赖克柔，然后是我们风湿免疫科常见的起手式的药物啦，然后再是撒乐啊、宜护宁，亦或是叫益妙宁等等，这些都是我们那个现在新一代可以尽量让病人减少暴露太多类固醇的时候，我们就会选择这些免疫调节药物来尽量让病人的这些过度的免疫反应能得到控制。但是这些过度免疫反应只要吃这些药物的时候，当病人有发生性的状况，我们排除了感染，或者是排除其他它本身的疾病造成的一些并发症等等，我们就要去审视是不是我们这些药物造成的一些罕见的副作用。好，的确，我们这个病人，那其中一个副作用就可能慢性咳嗽。对，慢性咳嗽，因为造成肺部的发炎，慢性咳嗽。的确，我们这个病人停灭杀除炎定加上一些支持性疗法之后，他的咳嗽其实就已经大幅改善。所以我今天录完这个影，我才知道有一些药物会引发慢性咳嗽。那刚刚那个柯师傅说他的血压药也是，对。可是普通人吃血压药跟咳嗽不会连在一起，而且普通人稍微咳一下嗽都会觉得没关系就过了。然后风湿免疫的药一样会有慢性咳嗽，对，有可能。所以一般的观众朋友，假设你有长期慢性用药，然后假设你后来又发现你有咳嗽的困扰，其实你可以跟你的医生讨论，你用的药有没有这个副作用，对不对？对。好，谢谢医师的分享，也谢谢我们这么多好朋友的分享。我们今天分享了健康好料理的食谱跟做法，也都po在年代漫趣台健康好生活的脸书还有赖跟 Telegram 的官方账号首页，影片还会上传 YouTube 官方频道，欢迎观众朋友扫描 QR code， 欢迎大家订阅跟收看。那健康好生活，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准时再见，谢谢，拜拜。